谁能想到我竟然重生在末日爆发的前2日？这也是我绝对放过那些害我的人。我大口喘着气从工位上醒来，一口炫完了手边的一大杯冰美式，身体没有被撕裂的疼痛。我拿起手机看了一眼时间，2038年5月18日，我确定我重生在了末世的前2天。这时老板对我狗叫：莫婉婉，已经1点半了，城西那快递的规划图还没出来，你哪来的脸还在这儿休息？我告诉你，这个月的绩效全扣。我看着站在我面前秃头大肚腩、一脸暴躁且口水在空中飞溅的男人，虽然我十分想给他一个大逼斗，但还是忍住了。王总，不是我不想去，你看这外面雨那么大，城西那块地又远，还没公交车，我这也不方便去。不过为了公司的发展，我决定现在立刻打车去，不找公司报销，算是弥补我今天午休超时1分钟的过错。我说完，他的暴躁瞬间就消失了。我这卑微的样子不是为了讨好他给自己升职加薪，更不是因为害怕他的淫威，而是上一世在我抱怨发飙之后，这个刻薄的胖子为了省出租车的费用，最后竟然开车他的破车和我一起去了。后来车子抛锚，大雨降临，我和他被困在尚未完工的工地上。暴雨末世降临的时候，他把我当作货币，向工地的几个工人换取了2袋面包，只为自己多活几天。那几个工人极尽手段凌辱我，最后把我当成了他们多活2天的粮草。那种身体被撕裂的疼痛和精神上收紧的耻辱历历在目。想到这里，我的指甲在手心留下了深深的痕迹。这一世，我不仅要活着，我还要让那个老逼灯血债血偿。出了公司后，我并没有去城西那块地，而是转头去了超市。我推着购物车向着临期特价区冲了过去，什么牛小排、中小排、三文鱼，还有红酒，噼里啪啦就往推车里放。工作人员好心提醒我：小姐，这些都是临期的食品，您买这么多。我无所谓的笑了笑，回应了他的善意。没事儿，我家狗多，买给他们吃的。而且听说红酒浇花效果好，我打算试试。在工作人员羡慕的眼神下，我塞满了一购物车临期食品。这些临期食品总共花了我2300多块钱，有点心疼，但我知道很快就会赚回来。而且今天超市有活动，还送了我充电宝。我带着买好的食品出了超市，直奔打印店。再出来的时候，那张超市结算小票的金额已经从2300变成了9800块。不错，这下计划要新租房的房租应该够了。我拿着小票和大包小包的东西，打车前往老板家里去送爱心。见到他老婆的那一刻，我露出一副人畜无害的笑容。嫂子，王总说下雨了，您出门不方便，但他这2天手上有个项目忙得焦头烂额，所以安排我买了些您爱吃的东西给送过来。他说一定要挑贵的，才能配上您的气质和美貌。王总对您可真好啊，真让人羡慕。面前这个有些肥胖、穿着睡衣的女人听了我的话，喜笑颜开。哎呦，快进来，老王也真是的，怎么让你一个小姑娘提这么多东西？以前那些都是误会，小莫你可别多想。是的，之前这个死肥婆也没少给我找麻烦，总怀疑我勾引她老公，跑去公司大吵大闹。今天看我送来东西，倒是和颜悦色了不少。进门把东西放在餐桌上，趁着她去洗脸的时候，我把食材摆在了桌上拍了照，然后麻溜的在客厅的假花里塞进去一个储电式摄像头，我还给她插上了一个2万毫安电量的迷你充电宝。搞定之后，那个死肥婆也洗完脸了，我换上了一副很狗腿的笑脸。嫂子，这是购物小票，也不适合走公账，那样对王总影响不好，您看。她秒懂，加了我的微信后立刻给我转账。我收了钱，马上从他家离开，然后去了趟他们的物业中心，以要买房为由加了物业群。从他们小区出来后，已经下午4点多了，雨越下越大了，时间有些紧张，我得赶紧做准备了。车直奔城北2个月前新交付的一个小区。下车后，我抬头发现天空中的云身后不见底。我知道明天晚上开始，这场雨将会转为暴雨。这个小区虽然距离城区远，全是高层，但周边环境倒是不错，视野开阔。在物业花了1个小时，最后我挑了入住最少的一栋楼，租了最顶层的2702。房子是精装修的，所有家电一应俱全。我交了半年的房租，便匆匆赶回家，开始收拾东西。回家的路上，我顺便发信息给王胖子汇报了一下工作进度。王总，城西那块地方我看完了有想法，我现在就回家画图，争取明天下午发您邮箱。还有520快到了，我以您的名义买了些吃的送您家里了，相信今天您可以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发完信息之后立刻关机。一到家我就开始收拾衣物，然后趁着夜里一起床，我就看到了窗外的闪电不断和雷鸣疯狂叫嚣，雨果然下了一整夜。打开手机想看看天气预报，结果王胖子的电话就来了，那语气恨不得吃了我。臭娘们，
谁让你擅作主张买那么贵的东西？我继续装怂。王总，像您这样优秀的成功人士和嫂子那样的大美女，吃进去的东西可一定得是放心优质的。我可是为您的幸福生活着想。昨天晚上我看嫂子朋友圈，可是抒发了对您那滔滔不绝的爱意。果然一番话之后，他不再纠结，甚至允许我今天可以居家，只要下班前把设计图发给他就好。呵呵，男人。呵呵，老板。今天我要赶紧准备物资了，随手拿了一把雨伞就直奔农贸批发市场。市场里打着雨伞的我和许多在雨里撒欢的人们一起。几个来送菜的菜农满脸笑意的把一袋袋蔬菜从车上往店里搬，丝毫不在意被淋得像落汤鸡一样。太好了，再不下雨，俺家地里的菜可要旱死了。我急匆匆地走进了最大的一家副食品批发部。泡面这5个口味，每样来20箱，香肠来20箱，压缩饼干10箱，自热米饭和自热火锅都要这么多。一口气报了很多速食品，老板吃惊地问我：小姑娘，你咋整这么多啊？我笑了笑，嘿嘿嘿，大叔，我打算在小区开个小卖部，您先帮我理理货，我还得去那边买点其他的，等会儿我叫个车过来一块带走。此刻外面的雨越来越大，积水已经没过了我的脚背。我看到有个人正在骂骂咧咧捡起地上的雨伞，还摔了一跤。靠！这天气下雨就下雨，怎么风这么大，伞都撑不住。我又买了20斤牛肉和20斤鸡肉，但是腊肉我足足买了50斤，各类青菜也只买了一些。毕竟暴雨天气很难保证不断电，而且一旦断电之后，肉和蔬菜都很难储存。我又在附近的一家大型综合超市买了卫生巾、纸巾等生活用品，最重要的是买了很多包风干蔬菜包、充电宝、电热毯和充电式照明灯和密封条也买了一大堆，顺道还买了几件救生衣，以备不时之需。周边的药店里，感冒发烧、消炎、跌打损伤等各类常用的药品也是刷空了我的医保卡。买完所有东西之后，天已经黑了。好在这个小区入住率不高，所有物品运到的时候没碰到什么人。我让送货大哥把所有物资都放在了1楼大厅，大哥一边搬一边骂骂咧咧：这天气真是见了鬼了，要么热死，要么雨下个不停。在他离开前，我叮嘱他这天气出门麻烦，尽量在家里多囤些吃的，希望他们能多熬一段时间吧。之后我花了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才把所有物资搬到家中。随后我又联系了5家饮用水公司，让每家分别时间各送了30桶水。看了一眼窗外，雨越下越大，路面的积水大概已经可以到我脚踝的位置了。晚上，我把手机调成飞行模式，连着 WiFi 打开了监控 App。刚点开就看到暴怒的王胖子一遍一遍地给我打电话，应该是在等我的设计图吧。我愉悦地关闭了 App， 打算让他的乳腺多堵塞一会儿。我拿出电锅，美滋滋地涮着火锅，刷着新闻，发现各地暴雨都上热搜。甚至有些南方城市马路都已经快变成河道了，网友们开始骂骂咧咧：靠，这什么排水系统，路上的水都能开船了。建议不会游泳的人赶紧囤点食物在家里苟着吧。感谢好心人提醒，我这就下单给父母那里送点吃的。最后这个人的话像是一道闪电击中了我的心，有些难过，因为我是个孤儿，无父无母，自小在福利院长大，而对我最好的院长也在2年前去世了。不过现在看来，无牵无挂反而让我在这末世之中多了一丝轻松。这一夜我几乎没有怎么睡觉，因为我的窗户被风吹开了4次，最后我只好用胶带将窗户完全封死。而且雨越下越大，雨滴落在玻璃上的声音像是有人不断拿着小石子在砸窗户。第二天一起床，我打开手机继续刷着时事新闻，被挂在头条的是一条官方消息：国家气象台发布，本次降雨量较大，呼吁广大市民朋友们尽量在家不要外出，以免发生意外。同时各地政府将会尽最大努力开始救援。这条新闻下面的评论区炸了，网友们都在发出不同程度的抱怨，我已无心再看后面的评论了。外面的天空好像被人撕破了口子，雨水像是从天河直道灌下来，没有小时候语文课本里优美的描述。不断传来打雷声和闪电，像是一条要吞噬人间的恶龙不停地叫嚣。天空没有一丝阳光，阴暗的可怕。我看了一眼楼下，有些比较细的树已经被狂风暴雨摧残倒地了。这时我解除了手机的飞行模式，拨通了王胖子的电话。王总，我昨天被困在城西的工地，手机又没电了，一直到刚才有个好心的工人借我充电宝我才开机，您赶紧来接我吧，不然这设计图我也没办法画啊。电话那头的王胖子开始暴力输出：接你妈！这天气你自己在那里待着等死吧。说完之后，他挂断了我的电话。我不怒反笑，微信给他发过去一张我偷偷从他电脑保存下来他偷税漏税的证据截图。很快他信息回过来了：你在那儿等我，
我这就想办法去接你。哈哈哈哈，我是真的要来了，希望我们的王总游泳技术够好。今天是暴雨降临的第2天，上午和王胖子通过电话之后，我吃了早饭，然后就躺在床上休息。我翻来覆去还是没睡着，扭头看了眼窗外，暴雨也没有丝毫变小的趋势，狂风吹的窗户都嗡嗡作响，这声音听得我很烦躁。闲来无事，想了想，我索性打开了监控 app， 只见王胖子的老婆穿着肥大的睡衣，正坐在沙发上啃着一个鸡腿，她吃的满嘴巴都是油，我不由得感到一阵反胃。等了一会，发现王胖子始终没有出现在监控画面之中。这时他应该被困在去往工地的路上，这条道路我走过很多次，我很清楚暴雨之下路面的积水有多深。不过我也很好奇，他为了不让我把他偷税漏税的证据公之于众，会做出怎样的行为。毕竟我也很清楚他这个人有多么的卑鄙无耻。5点钟的时候，天渐渐黑了下去，感觉肚子饿了。我从床上起来，打算去厨房弄点东西吃，但最后我还是弄了一碗泡面吃。我想到肉和菜都需要用大量水冲洗，因为我也不清楚这场暴雨会持续多久，毕竟我上一世很早就死去了，所以想着还是先节约一下水资源，不能浪费。很快我吃完了1桶泡面，连汤都喝光了。这时手机响了起来，我拿起一看是王胖子的电话。王总，你到哪里了呀？我等你好久了，工地这边没有食物和水，我已经饿了1整天了。小莫啊，这路面上积水太深了，我开车根本过不去啊。昨天我被困在去工地的路上几个小时了，最后还是靠着后备箱里的充气艇才能回家。充气艇？我想起来了，上一次公司团建，王胖子为了省钱，把我们都带到山里河流处玩漂流，为此他还特意买了一个2手的充气艇。不过我记得上次这个充气艇好像是坏了，没想到这个抠门的胖子竟然还留着放在后备箱里。想到这里，我笑了笑。那怎么办啊，王总？我饿得受不了了，我怕我忍不住把你那些见不得人的证据发送出去啊。哎呀，你别着急呀，我这不是也在想办法去接你吗？那王总你可要抓紧些了，不然我也不知道会做出什么事情。我没等他回话，就立马挂断了电话。哈哈，你不想来是吗？没关系，我还有另一个办法治你。就这样又过了半个月，我每天的生活就是吃睡和刷手机。不过因为暴雨从未停止过，积水已经蔓延到4楼了。我所居住的这里本来就没什么住户，所以我也不必担心低层住户会来我家敲门借住。不过王胖子那里可就惨了，他家属于学区房，住户爆满状态。低楼层住户因为家里被雨水淹没，所以都跑到5楼以上的楼房内躲避了。昨天我通过监控看到有很多带着孩子的人敲了王胖子家的门想借住，不过都被他们夫妻2人骂跑了。再后来有人敲门的时候，他们夫妻连大门都不打开了。好了，吃饱喝足之后该到我发挥了。王胖子让我来给你的生活来点刺激吧。上一次去过他家后，我加了他们小区的业主群，我在群里艾特了王胖子。王总，上次你让我给你买了很多的牛肉和猪肉，能分我点吗？我饿了好多天了。陆婉婉，你怎么在这个群里？还有你别胡说，我什么时候让你买过食物？王总，你家里存粮那么多，分我1点能怎么样啊？紧接着我又发了一张图片，是我上次把食物放在他家桌子上拍的照片。这时业主群炸了，大家都纷纷艾特王胖子，让他分点食物给自己。王哥，我孩子才5岁，饿了好几天了，给口吃的吧。王叔，上次在小区你还夸我漂亮呢，只要你给我点吃的，我可以去陪你。业主群里的人噼里啪啦的发了很多话，但王胖子一句都没回复，因为此刻他正疯狂的给我打电话中。我把手机设置成了静音模式，就没再管了。亲爱的王总，希望你喜欢我送给你的礼物。就这样过了几个小时后，我打开监控时发现王胖子的家里站了好多拿着棍棒和刀子的人，而他们夫妻俩却瘫坐在地上不断叫嚣着：你们这群强盗，为什么要抢我们的食物？王胖子的老婆更是一脸泼妇骂街的架势：快把老娘的东西放下，否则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该洗的家伙们！死肥婆，你们家这么多吃的，也不说分我们1点，求了你们这么多次，你们只会用恶毒的言语咒骂我们。你们这对自私自利的夫妻，害得我儿子饿死了。我跪在门口求你们给我1点食物，可是你们夫妻俩连门都不开一下。这时候王胖子也不演了，把他那副卑鄙自私的嘴脸发挥到极致。你们的喜活和我有什么关系啊？末世面前人都是自私的，你们家孩子活不成，那是因为他短命，哈哈哈哈哈。对对对，你们这群下等人的命不值钱，我们夫妻凭什么要管你们喜活？看到这里，我心想，这夫妻俩的恶毒程度还真是天生一对啊。不过他们说出这样的话，怕是也活不长了。那群人被他们激怒了，
为首那个男人直接用棍子砸向王胖子的脑袋，瞬间鲜血直流。紧接着，丧子的女人也用刀刺向王胖子，打斗声、尖叫声不断传来。此刻他们夫妻俩是真的怕了，不过再求饶已经没用了。我关上了监控，不再理会。等我再次查看监控的时候，映入画面的就只剩下地上躺着的王胖子夫妻俩的尸体，一动不动的。结束了。王大军，上辈子你为了自己活命把我害死，这辈子换我来送你一程，就此你我恩怨两清。大仇得报的我反而没有那般喜悦，因为暴雨始终没有变小的感觉。我也不知道还会下多久，或许最后我也会被这场暴雨吞噬掉。就这样又过了几个月，我的存量食物已经所剩无几了。当之后的某天早晨，太阳像是救世主一般的缓缓升起，阳光照进屋内，落在了我的身上。我知道我成功度过了这场末日浩劫，接下来我将好好过完我的人生，直至生命尽头。